周四，国家气象局发布红色警报，预计本周末北加州地区将出现大风高温天气，恐怕会加剧当前的火灾形势。受火灾的影响，湾区空气管理委员会也同时发布了空气污染预警，提醒民众要注意保护呼吸系统。周四8月2号，国家气象局在北加州部分地区发布红色警报，包括还在燃烧卡尔大火的雷丁市。警报从本周四晚上8点开始，持续到本周六晚上11点结束。气象专家表示，周六可能会在发生火灾的山区出现时速30英里的大风，火焰有可能在大风的助力下扑向人口更稠密的地区。加州消防当局表示，消防队员正在为这一潜在的预警做准备，加强火灾边缘的防控举措。目前，卡尔大火已经燃烧了125842英亩，被烧毁的建筑物数量攀升至1555栋。截至周四，仅有35%的火势得到控制。除了卡尔大火，在北加州的门多西诺县以及优胜美地公园等地的大火仍在燃烧。湾区空气管理委员会预计，从本周五开始，火场的烟雾可能随大风吹到湾区，烟雾会刺激眼睛和呼吸道系统，提醒民众，特别是老人和儿童，注意做好防护准备。新谈记者景亚兰综合报道。